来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 Serangoon 的这个一碗甜品，我是要带你们去看一下 ，Let's go。OK， 我们来到了这边来，风维同学有什么想法？大家好，我是风维。今天我们来到了一个很出名新加坡在 Serangoon 的一碗甜品。一碗甜品 ，OK。我们教了 ，OK， 教了什么？第一个是爱玉冰，这个是炸果冰，炸果冰，对，这个是招牌的绿豆汤，这个是血啊，这个是辅助玉米 ，OK。啊，你们现在试试先，看一下有没有感触。然后你刚试了这个芒果冰，你有什么想法吗？注意看这个炸果冰哦，它是有放黑糖的，还有放这个 ice cream， 所以吃下来特别解。Kristen， 一起办。莹莹，你的这个呢？不错，不会太甜。不会太甜。威爷，你的这个呢？好吃。好吃。OK。有，我点了爱玉冰，我现在试一下。我吃爱玉冰，我不觉得它是爱玉冰哦，我觉得它是爱你哦，爱你哦。